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最近，不少家人都在讨论，自己的孩子纷纷出现了发烧、咳嗽等症状。其实最近，一种病毒正在反季流行，这种病毒发生后浑身无力、咳嗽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让人非常不舒服，特别的难受。症状有头痛、喉咙痛。喉咙痛的张不开嘴，喝不下水，吃不下东西，症状非常的严重，并且还伴有恶心、呕吐。在这期间，我一直用老中医教我的柠檬茶吃喝，大约吃了3天左右，嗓子喉咙痛，身体的症状就慢慢的消失了。冬天天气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发烧喉咙痛，我把这个小妙招分享给了身边感冒的朋友和亲戚，他们都说这个方法特别的管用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。但这种方法也不是说人人都有效的，如果大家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，就不妨试一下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新鲜的柠檬，把它加入清水里湿润一下，然后我们用食盐把灰尘搓洗干净。食盐有非常好的摩擦性，还有杀菌消毒的功效，可去除柠檬表层的一些蜡质和农药残留。柠檬它是一种不可多得的水果，是世界上最有药用价值的水果之一。它富含维生素 C、糖、维生素 B1。第二，烟酸、柠檬酸、苹果、果酸、高量的钾元素和低量的钠元素，具有滋养、润燥、解毒、消炎、美白肌肤、养颜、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对我们的身体有着非常多的好处。由于柠檬里富含大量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菌、提高免疫力、协助骨胶原生成等多种作用。感冒时，我们一天喝上500至1000毫升的柠檬水，可有效地减轻发烧感冒的症状。尤其是我们刚感冒的时候，可以不使用任何药物。除了抗菌、消炎和提高身体免疫力，它还具有开胃消食、生津止渴、解毒的功效。其实，柠檬还能祛痰止咳消炎。我们将柠檬汁加温开水和盐混合之后，可把喉咙积聚的痰液顺利地咳出。美国泌尿学会年会上公布的医学研究成果表明，长时间喝柠檬水能预防尿中的矿物质，含有大量的柠檬酸盐，能抑制钙盐结晶，从而防止身体肾结石的形成，还可以使部分慢性肾结石患者的结石减少变少。清洗干净的柠檬，我们用刀把它切成2半，然后用牙签把里面的柠檬籽给它挑出来，然后我们再把柠檬汁挤进碗里。这里我们需要用点力气，挤出来的这些就是浓缩的柠檬汁了。挤干后的柠檬，我们再用刀给它切几片下来。柠檬中所含的橙皮苷和油皮都具有非常好的抗炎消肿的功效，而柠檬皮中也有像芥末苷这种物质，也有消炎的功效。另外，柠檬皮还含有大量丰富的钙质，因此我们要连皮一起泡水喝，效果就会更好。切好的柠檬，把它放入碗中和柠檬汁放在一起，然后我们再加入1小勺食盐，再用勺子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放在一旁腌制15分钟左右。食盐是我们大家每天必吃的调味品。食盐它具有清理身体肠胃、清降胃火、增强我们人体免疫力、有排毒的功效。食盐它还具有杀菌消毒的功效。平时我们感冒咳嗽喉咙痛，我们也可早上空腹地喝上1杯淡盐水，能得到缓解消炎疼痛的作用。
我们再准备一块白萝卜，白萝卜的功效非常多，可以缓解咳嗽，预防感冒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的免疫功能，提高抗病能力。冬季可以用白萝卜煮水，能起到化痰降气、止咳平喘的作用，还可以减少感冒和咳嗽的发生。另外，白萝卜性甘、平心、归肺、脾经，有润肺降气、化痰消食和解毒生津的作用。白萝卜可以和雪梨一块熬汤，来治疗阴虚肺燥性的咳嗽。白萝卜也可以和雪梨、适量的枸杞子、适量的百合一块熬汤，也可治疗阴虚肺燥性的咳嗽。我们把白萝卜对半切开，再切成小块，切好后放小碗中备用。我们再准备一小把洗干净的菊花，放进养生壶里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先煮一壶菊花茶。菊花是一种我们常见的中药，菊花具有清热解毒消炎、滋阴润肺、清燥下火的功效。另外，菊花对有身体风热感冒、喉咙疼痛、肺炎都具有非常好的治疗作用。这时，我们的菊花茶就煮好了，颜色也已经特别的深了。要把菊花茶晾至60至70度左右。这会我们的柠檬也腌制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喝的时候，用勺子取上几勺和白萝卜放在一起，然后我们再把酿制温热的菊花茶给它倒进来，把柠檬汁冲兑一下，再让柠檬皮在菊花茶里面浸泡上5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、家人们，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辛苦大家了。5分钟时间后，我们的菊花白萝卜柠檬茶就做好了。像这样我们就可以喝了。如果您是感冒了，嗓子痛、喉咙特别疼、特别不舒服，我们就可泡这个菊花柠檬盐水茶来喝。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，喝完大约1个小时时间后，明显就感觉喉咙舒服多了。平时自己或是家人不舒服感冒，我都会这样泡一杯给自己或者是家人喝。喝了一杯菊花柠檬凉水之后，1个多小时，感冒流鼻涕症状就好多了，鼻子也通畅啊，头也不怎么痛了，嗓子也不怎么肿了。这个柠檬里的柠檬酸能预防感冒，可有效刺激造血和有助于降低多种癌症的风险。另外，柠檬中含有大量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对我们人体发挥的作用是有如天然的抗生素，具有抗菌、消炎、增强人体免疫力等多种的功能。这个菊花柠檬盐水可1天喝3次，甚至可多喝一点。喝之前，我们可先吃一些东西，垫一下肚子，这样可有效减少对身体胃部的刺激。这个菊花柠檬盐水茶喝起来味道是微酸的，特别的清爽好喝。冬天天冷了，各种病毒开始肆虐了。这个菊花柠檬盐水茶可有效帮助我们抵御一定的风险和感冒，也可以帮助我们排肝毒、瘦身美容，身体越来越健康。好了，朋友们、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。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